长长的触角与大大的眼睛，有只巨大怪物爬上了博尔的岸边，只要打击触角连接的铁桶，就会有幻彩灯光传导到大海怪的头部。高度的互动性更是吸引许多大小朋友一起来当鼓手打海怪。这一件作品呢，以章鱼的印象为出发点，那它有八只触角，那八只触角呢又结合了八个铁桶，那整件作品呢透过这样子的金属元素的加入呢，呈现出超写实的蒸汽朋克的风格，同时也呼应了高雄这座工业城市的历史背景。民众可以透过敲打呈现出不同的光影变化，我们欢迎大朋友小朋友一起来体验这件作品，创造出属于你们的幻想曲哦。还有一件作品出现在大港桥旁，比人高出2到3倍的巨人花园，从白天黄昏到夜晚的亮灯都极为梦幻，在高雄的夜色中完美呈现，也希望让民众前来欣赏，感受灯光艺术与高雄地景环境结合的城市魅力。那其实这一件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是有54朵巨型的花朵，那高度从2.5米到6米不等，它形成了一个非常巨大的奇幻的一个花园，搭配我们的蓝天海港背景，也可以看到美丽的大港桥，以及傍晚有非常美丽的夕阳。那同时这一件作品呢，也会搭配不同的灯光颜色的变化，以及它背景还会有产生非常疗愈的音乐去做搭配，那形成一个非常疗愈梦幻的场景。2022台湾灯会即将回到高雄，爱河湾的装饰艺术不断进化，透过大海怪与巨人花园的组合，在鼓声与灯光的连接中，振奋疲惫的灵魂，重新找回生活的节拍。记者邱建勋高雄报道。